这是什么声音？如果你一个人晚上在深山里面听到这种声音，会害怕吗？如果你晚上钓鱼的时候听到什么狼叫的声音、各种声音、娃娃哭的声音，你会害怕吗？当你的车开到山区的时候，突然之间熄火了，听到这种声音会害怕吗？来，给我1分钟时间，这个视频完全告诉你，点赞看起来，怕你们以后晚上听到各种声音就不了解它是什么东西了。其实它都是鸟，大一点的也就是猫头鹰。你们听这种声音，这种叫禽鸟，它可以模仿小孩的哭声。如果你晚上一个人钓鱼或者是在山上，你听到这种声音，但你又不知道是什么声音，你也会吓哭的。你看到我的视频，可以闭着眼睛听一下，感受一下，会不会害怕？第二个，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白脸角鸮，最恐怖，晚上一般的地方都能听到。第三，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黄腿鱼鸮的声音。这种声音，如果你在外面听到的话，可以让你一个晚上都不自然，哪怕回到家里都睡不着觉。第四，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夜鹭，一般在河边、水库边、池塘边，一般的山窝里有水的，都能听到这种声音。像那种下毛毛雨的天气，如果你一个人在山窝里，你听到这种声音，你都会发抖。第五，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灰林鸮的叫声。如果你晚上钓鱼听到这种声音，你把鱼竿都会扔掉。这种声音会在耳朵里面一直盘旋。第六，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普通强鸟，这种声音就更厉害了，它和狼叫差不多。你听到了汗毛都会竖起来，你会蹲在那里一动不动，哪怕鼻涕流出来了，你不敢搞一下。你不要以为它是什么大动物，它只是一只鸟。第七，这是什么声音？这个是赵雀，它的叫声非常难听，它的样子就和我们的鸡差不多。听完了这么多恐怖的声音，你们一定要点赞收藏起来，这样你们以后晚上不管是钓鱼啊，还是在深山里一个人的时候，听到各种的声音，你们都不会怕了。